很多粉丝啊，总是问我，他说你们家的挖土机能不能挖土？今天我就给大家好好展示一下咱们家的挖土机到底能不能挖土。来，咱们试一下啊，来，挖起来，咱们看看到底能不能挖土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土主要的颗粒有点大啊，挖起来可能有点费劲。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可以的啊，可以轻松挖土挖沙啊，挖土挖沙都是没有问题的啊。看到没有？嘎嘎有劲啊！咱们今天给大家展示一下一台遥控的消防云梯车啊，这是它的车身，这是它的遥控器。首先咱们打开，它有音效两广，一看一种发动机的声音，还有一种警报的声音啊。然后这个臂可以轻松的起来，看到没有？可以起，然后可以转，这是转弯啊，这是前进、后退、转弯，然后这个看到没有？也可以转，而且还可以喷水啊。咱们看一下啊，看到吗？能不能看得到？咱们再往下下点啊，看到没有？可以喷水的啊，可以喷水，这个可以旋转，可以上升下降啊，可以前进后退，两种发动机声音。好了啊，好，起来了。倒车请注意，倒车请注意，慢点慢点，这一车拉的有点多啊。好，齐头，来，咱们翻一翻看看。哎呀，你看这一斗运了多少？哎呀，慢点，哎呀，